屏东东港地区上午风雨也逐渐增强，路面开始淹水，间歇性的风雨把电线杆吹得不断的摇晃，树枝不敌强风吹袭，掉落满地。而原本堆放在路边的几包垃圾都被风吹散，到处飞。停在路边的脚踏车也被吹得东倒西歪，连赶到渔港检查船只的渔民帽子都被吹跑了。 机车骑士穿着雨衣，强风中勉强前进，脚踏车更是骑得摇摇晃晃，差点就被风给吹倒。罗兰蒂台风笼罩南台湾、恒春、兰屿，分别出现16、17级强阵风。屏东东港地区间歇性风雨也逐渐增强。有渔民为了检查船只，冒险来到港边，却没想到帽子被强风给吹跑，赶紧追了上去。听到台风要来，渔港边气氛紧张。出来咧巡船啊，讲无自己看后壁有啥物有淹水无安尼啊。 就怕强风来袭，生财工具受损，不断到港边巡视，但风雨逐渐增强，连原本堆放在一旁的垃圾都被吹得四处飞散，脚踏车也东倒西歪，堆成了废铁。路上的树木更不敌强风吹袭，树枝掉满地。施工到外墙啊，我们还是要注意这个鹰架的安全。 我车子也要移到旁边，怕那树被打到的。浪花不断向上拍打，热门景点镇海公园不见游客踪影。罗兰蒂台风威力强大，渔船进港躲避，民众也躲在家中不敢出门，就怕强台侵袭造成损伤。记者钟佩瑜、侯正伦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